可以看到，就是木星跟金星呢，大概就是在6点钟左右的时候呢，从东方的地平面呢，慢慢的升起。两个形影不离，携手缓缓升向天空。金星和木星今年初一清晨会是近4年来最靠近的距离。看起来的距离啊，大概只有大概一个月亮的一个宽度。那不过这一次的金星跟木星呢，因为它离太阳的位置比较近。估计大概6点钟到6点半之间，大概是比较容易看得到。随着太阳探出头后，这场天文景象就会消失在光亮之下。但是以金星跟木星来说，因为它毕竟它是全天空，除了太阳、月亮以外呢，第三亮跟第四亮的天体哈，所以说它这样子能够靠在一起的话，是相当一个醒目的一个事件的。春节早起，别忘了走到户外，享受这场宁静奇妙的天文邂逅。大一新闻收视解讯，好，台北报道。